那么这种的又淘汰了。后来，这是今年2024款的全新款。我们买电子产品不要买旧款，它不是买古董的哈，你买的越旧了越好。我们买电子产品一定要买全新款，这个字我就说成全了啊，全新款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全新款的耳机，它把我们的以前的第1代、第2代、第3代的耳机的弊端都给你更新了，所以说这个耳机它一上来就很受发烧友的青睐啊！我给大家戴上来演示一下。首先大家来听一下这个耳机的专业配置啊。第一个是它的声卡 DAC 声卡，内置双声卡、双芯片、双蓝牙、双麦克风，然后再加上它的戴着耳机果然9代无感不疼，是的，戴上9代舒适无感，没有任何的感觉，而且狂甩不掉啊！来，我给大家狂甩一下，戴上耳机